行了，再见啊。谢谢啊。人生不欢回家吃饭，今天东西真的是好丰盛，谢谢你。这个靠中菜来一点味道，有一点绵长的味道，特别好。只盼望回家吃饭，就是咸，我能闻出来。我在家里都不用刀的，直接用手在锅里头抓来肠子打出来。你能把牛豆腐变成臭豆腐？你俩咋认识的呀？差过架吗？王小明是你们班的，他结婚你们随了多少份子钱？到底是谁采取了谁的意见呢？我理论知识多，但是我的实践呢，真的是零。我找张月印先生，我就是。我就会一道菜叫菜蟹黄。哎呦，这么高难度的你敢挑战哦？这是简单版的，还有升级版的。真的很好吃。嗯。高老师炒菜的法宝就是蛋清炒，蛋黄炒，一起炒。哦，吃上了啊，好吃吗？好吃，好吃，好吃。这黄鱼汤我还得做这个菜的，完全没有要停下来的意思。那你们可以拿到那边吃吗？好的，好吧，姐，谢谢捧场，连锅端了，真给面子。我们这样吧，先做点吃的。好。你这是要给我们做啥呀？这个我要做个春饼，因为我除了做赛蟹黄之外，我就会做番茄炒鸡蛋，但是节目组说不行，一定要做个硬货，所以我现成的跟我们家阿姨学了一个春饼，现成的学了一个挺难的菜。哎，其实我觉得很简单啊。哎，这个通上电了啊。你要干嘛？和面粉，就是把面粉和水搅拌在一块儿，用这个差不多，理论上是差不多。哎呀，一个有深厚理论食物知识的人哦。加水。你们家和面是这样的？对啊，这样很快啊，对啊，这样很快啊，很快啊，差不多了，还行，大家看看，相当成功，就是有点稀哦。再来点面粉，加点面粉，加点水，有点像狗熊掰棒子，但还是有点稀哦。我觉得好像有点稠，下面好像没和开。那再和一下，还行。好，这面粉就得了。我得仔细研究一下料理机和出来的面粉。其实这样的话，它搅拌的比较均匀。哦，真是啊！哎，这都是我们家阿姨教我的。现在开始做。你家阿姨四川人吧？对的，她做菜真的很好吃。哎呦，真是！你拿个平底锅呗。不，我是要炒这个料，就是用这个蹄膀肉，它会做出来比较香，很健康。哎，你常常给自己看病是吧？我昨天这儿脸肿了，这个口腔溃疡。嗯，有人说上火，就是上火。有人说，因为中医讲的话，人生一个是上火，一个是就是说火力不够。在中医的理论上来说的话，感冒发烧它都是因为上火所引起的。是吗？所以我们经常会需要吃一点败火的药啊。你这些从哪儿学的呀？我自己看书学的。那你怎么没去当大夫而当了演员呢？因为我心理上承受不了看到别人生病的时候那种状况，我心里会于心不忍，然后我会受不了，所以我没有选择去当医生。好像我在哪看到说你太太好像是怎么摔下来了，摔下来，从马上摔下来。你陪了她好久？对，陪了她将近一年半，然后我也没工作。摔到哪儿了？摔在脸上，就下颌骨摔碎。因为这个地方摔完之后很麻烦，它没法打石膏，没法打钢钉，它只能帮你矫正，矫正完了之后自己回家养。就是下颌骨摔裂了之后，我们人的这个牙齿的咀嚼力就没有了，就降低了。所以说他平时吃饭啊，吃排骨啊，这都不行，咬合就不行了。对，对吧？那这个是什么？这是云南的昭通酱，它的味道比较特殊。
哦，是味道很鲜哈。嗯，就一定要云南的昭通酱。得了，连盐都不用搁。对，因为酱也是咸的。它本来就是。直接放这盘里吧。好了。好了。接下来馅。烙饼。烙饼。烙饼我还真用这个。我第一次看到这样的汤汤烙的，你知道我们叫这个叫什么吗？什么？叫塔塔。为什么叫塔塔？就这种稀乎乎的，就叫塔塔，塌了呗。行。我担心啪的一下饼飞了，不是饼啪在脸上了。我觉得你这个人为人太低调了，就是你老说你这也不会那也不会，只有理论。我理论知识多，但是我的实践呢真的是零是零是零。其实你动手能力很强哎。确实是动手能力很强，但是就是因为从来不做，所以只存在于理论上。那你的意思就是说你动手能力也太强了，你看第一回做，你看这饼，再翻一个，走，哎呦行，熟了，差不多了，来我给你一个大盘子，这就齐了。哎，忘了切黄瓜丝和葱丝了，葱丝给你来一点，那葱丝这个锅底它为什么会冒烟呢？因为它不适合烙饼。拿这个锅烙吧，来，把这个锅里头倒。哎，呀呀呀呀呀呀呀！这个只能用这个铲子了。对呀。好了。葱丝儿。其实葱丝儿加那个酱足够了，你要稍微爽口一点呢，就来点黄瓜丝儿。张大厨，你拿点黄瓜行吗？来了，黄瓜来了。谢谢张大厨。黄瓜丝，饼熟了，熟了，齐活，齐活了，可以了。现在你可以尝尝我做的那个了。我给你炒的酱呢？用这个酱裹上点这个黄瓜丝葱丝饼一夹特别好吃。我是比较喜欢这口，嗯，特别过瘾。当酱肘子遇上了云南昭通的大酱，再遇上了张月韵同志的这双手，真的好好吃啊！太太的调味品喊大家回家吃烙饼，同样呢，太太的调味品也提醒大家扫描我们屏幕下方的二维码，你就能知道这个烙饼其实在家真的可以做得很香的啊，很香。料理机和出来的面粉，这样的话它搅拌的比较均匀。蹄膀肉它会做出来比较香，云南的昭通酱，当然这是看个人的口味了，因为我是比较喜欢这边。用这个酱裹上点这个黄瓜丝葱丝饼一夹特别好吃。嗯，好过瘾啊。哎呀，我觉得咱俩在这吃了那么多张有点不合适。对啊，同志们你们也尝尝吧。
好吃吗？蘸点酱。好吃，真的好吃。高大厨，你现在很有成就感吧？嘚瑟。可以给大家带点啊。好，行。接下来我有压力了，早知道我不做这个菜。爱吃馄饨吧？吃。看着啊。而且我还会包呢。哎呦，真的。我可以帮你打下手。我不是说了吗？我从小是打下手出身。好吧。会剁馅吗？会。这个来吧，这个是体力活吗？哎，来，弄点。哦，你要把鱼肉和这是黄鱼馅儿混在一块儿，然后你给它剁一下，然后由于我知道你切姜的水准，这个事儿我自己来做啊。做这个馄饨的姜啊，一定要特别特别细。对，像我这样粗犷的那就不行了。对，来，好，和在一块儿。和在一块儿，太秀气了！看啊，得这么来，好吧？你知道张大厨为什么那么骄傲吗？为什么？他有一手绝活，想见识一下不？他同时用三把菜刀吗？不是，没有，他也用两把。来吧，来，张大厨，你来露一手。他能怎么样？张大厨，让你露一手。来，弄个马蹄，马蹄声。张大厨以前是打架子过的，谢谢张大厨。好嘞，谢谢你的马蹄。客气。好了，呵，真漂亮。接着我们要干嘛来着？接着干嘛？马蹄升级呀、啊！我要找个盆儿。这是我们四川人的馄饨。这要和馅了是吧？是这样子的哈。放进来了。我来，打下手的活我一向干的比较好。我们和这个馄饨呢，要放很多佐料，比如说一定要放芝麻油，放一点点糖。放盐，馄饨馅儿的盐一定要放的稍微多一点，特别像饺子馅儿的意思。好，接下来秘诀在这儿，拼命的加水。拼命的加水，嗯，那不就和稀了？又不会，馄饨馅儿如果稀，那是你的劲儿还没上。你看它很快就干了，你又需要加水。还真是的，没水了。嗯。再一和，它一会儿又干了，就是必须要加很多水，可能一斤馅儿吧。同样的馅儿和同样的水，基本上是一比一，这个馄饨才嫩，才好吃。然后还要再放，放盐。然后这个时候馄饨馅儿里头千万不要放葱，因为葱包在里头会不好吃，会有腐的味道。好了，你看，你看是不是又干了？嗯。好，再加水。你看这个水的量很大。所以馄饨要嫩呢，一定就是水加的多，逐渐逐渐的加。接着来，你还要点拼吗？中国好厨娘不是那么容易当的，也得蛮拼的。咱俩今天要包出来这馄饨不好吃，他太对不起我们俩了。哎，可以了，可以。哎，其实这个馄饨的劲儿就是这样，大家看一下哈，就是这样。好，接下来开始包。包馄饨。包馄饨比赛现在开始。这是馄饨皮儿。
这儿有馄饨皮儿。哎，你们包馄饨怎么包的？大头。以前我们说有一个大头小头放在中间，看看。我们是这样的，就拿它这个浆一捏。哦，小馄饨。对。然后掰成三角形，然后肉皮上沾一点。所以为什么这个馅儿要稀呢？出来了。好，明白。你是在上海上的上戏是吧？我是北电。啊，对对对，你北电。北电对，你考北电第一次就考上了。对的，遇到了一个好老师。起步的时候遇到一个特别好的老师，挺重要的哈。对，师傅引进门，修行在个人。这个引进门特别重要。我始终特别羡慕，就是能够在校园待很长时间的人哈。再过一段时间，大学生毕业了，毕业季了。对，你一说毕业季，我突然想起来一件事儿。我们在毕业的时候，都会就是说全班吃顿饭，大家都会哭，痛哭流涕啊，哭啊怎么样？我那时候没哭，然后我就乐了。啊？为啥呢？这个倒挺另类的。对，我说我从来一直都想不通，我说你为什么会哭？因为对于我来说，毕业是一件非常开心的事情。我学了那么多年，我终于开始可以实践，把我所有东西就拿出来付诸于实践，而不是纯理论的东西。我觉得很开心啊！我觉得人生，我从今天开始，才是真正是我的人生。我现在理解了哈，但是我很难想象当时大家都哭那个那样子的时候，你在那儿笑着的时候，大家对你是什么感觉啊？说完我这番话之后，我们班所有的人全都笑了，因为生活永远是美好的，你要往前面看，永远是对一过去的事情啊，我犯过错误啊，然后我跟你之间什么纠纷呢、啊？完全一点必要都没有，而是要往未来看。过日子当中也是一个很洒脱的人吗？相当，相当。哎，事业、爱情最让你放不下的是什么？你太太有一次好像是怎么摔下来了？摔下来，从马上摔下来。你陪了她好久？对，陪着她将近一年半，然后我也没工作。哎，你知道我小时候最期待的场景是什么吗？就是我妈妈捧着这个包好的抄手往锅里煮的那一瞬间。我小时候最希望的就是我去外地读书，然后我回到上海，但是我们家搬家了，不知道在哪儿。哎，你爸你妈都不跟你说一声你家的新地址啊？对啊，然后你得自己去找啊，就是全新的，你什么都不知道，然后你也没钥匙，然后你上楼，陌生的楼梯，陌生的门口，所有的都是陌生的，只有一开门，那个家里人是最清晰的。就是你希望前面的一切是未知，如果告诉你十年以后你是什么样子，你觉得这日子特别没意思。那我宁肯不过。好吧，但是对我来说，我觉得些许带有一些未知。你会觉得这个日子有一些好像很奇妙的感觉哈，很奇妙。哎，你看啊，煮馄饨也需要点一下水，一定要用这个汤，在这个汤里头需要放一点点，放一点小葱花，关火。谢谢，看着就很棒。你看，要给它推开。每次吃到好吃的都要说一句话，就是太太的调味品喊你回家吃馄饨。同样的，太太的调味品也提醒大家扫描我们屏幕下方的二维码，在家包馄饨很有意思。但是我们今天这个馄饨啊，还包了这个大黄鱼在里头，真的有点不一样。接下来拼命的加水，同样的馅儿和同样的水，基本上是1:1，这个馄饨才嫩。掰成三角形，肉皮上沾一点，出来了。
你知道我小时候最期待的场景是什么吗？就是我妈妈捧着这个抄手往锅里煮的那一瞬间。比赛现在开始。就是咸我能闻出来。我在家里都不用刀的，直接用手在锅里头抓来成个大厨。你有没有发现这馅儿很嫩，就是加水，一个是加水，还有一个就是因为你放了鱼肉的这个黄鱼的关系，所以说它很鲜很嫩，还行吧，不错，好吃。嗯，哎，一直在咽口水。好吧，别着急啊，我给大伙煮来。张老师亲自给大家把馄饨扔下去吧。嗯，记住了，馄饨一定在拌馅的时候要多加水。